大家早上好，我是 Miss 崔，今天我要分享爱康分子矫正医学的理念我在从中得到的健康哦。OK，我是在2009年认识爱康的，那时候就是因为爸爸生了一场病，爸爸有那个 bladder cancer 是 stage 1，所以呢每天都是差不多2、3个月出进医院一次，每次去医院呢他都会细菌感染的。那时候我就问医生，细菌感染有什么药可以吃？医生讲是没有药可以吃的，是免疫系统哦。就是因为一系列的那个 treatment 爸爸的腰子就坏了，所以就需要洗肾，就在马大洗肾哦。然后我的同事知道我爸爸洗肾，所以刚巧爱康有一个 roadshow 是关于 RO 水机，所以我就邀请我来听。我就因为当时我也是在想，什么东西可以增加免疫系统，所以我就是在 internet 讲，真的是机缘巧合，我的同事就分享给我，所以我就来听了爱康的水机的分享，然后我就决定买RO 水机给我爸爸，因为洗肾的人需要喝 RO 水。其实不是说洗肾的人就是讲要保护我们的肾脏，一定要喝了 RO 水。所以我了解了，马上就投资一家在我家，一家在我的家乡了。当时也有token 就有 Synergy，然后东东 PJ 就说，哎，Miss Hui，这个 Synergy 很好的，它可以帮助增加我们的免疫系统真的是我想到，这就是我要找的产品，所以我就给爸爸吃了，也是可以看到爸爸在医院很快就出院哦。所以就很对这个爱康分子矫正一些很有兴趣，所以因为我家靠近爱康总公司，所以每一个星期我都会 attend meeting 听爱康的产品分享或者是产品见证哦。所以呢，在当时呢，2009年的时候呢，爱康出了 Kingdom Isotonic，所以我就听了，我就觉得哎，我可以试试这个产品，所以我就试喝了。那试喝了，然后我就在12月的时候就觉得，哎，为什么我每一年会 attack 我的咳嗽会咳到2个礼拜或到2个礼拜1个月啦，都没有来 attack 了。还有呢，我又觉得，哎，3个月后我喝了 Kingdom然后吃了爱康一系列的产品，分子结在一些的产品，就是蓝藻啦，然后刮痧啦、排毒啦，然后调理呢。因为我每3个月会报到，我会喉咙痛发烧，哎，好像少了哦。对，我就觉得很奇怪嘞。然后喝了 RO 水，哎，没有什么喉咙痛，也没有什么，就渐渐只是大概是在吃了1年后我的喉咙痛就没有再来，每次会来这样会反反复复，因为我知道怎样用爱康分子矫正医学来调理我自己的健康，就是要知道有均衡营养要排毒，因为之前我有便秘，我不知道什么叫便秘，所以当你排了你便秘，所以你就没有那个讲肠胃好了，所以你就不会有发热气啦什么，所以如果呢偶尔我觉得好像喉咙很干或者是发热气，我就会第一就想到排毒和 Kingdom Isotonic 这2个一定可以解决我那个肠胃不舒服，然后排毒你排了，你的肠胃好了，你的病也是渐渐没有了。然后接下去还要分享，就是我爸爸洗肾，再是从2009年洗肾到2014年呢，所以我也是问营养师 Mr. Wong， 如何洗肾人不可以喝，怎样喝？然后呢，我就给我爸爸喝一支 Kingdom Isotonic 和 Synergy。然后爸爸虽然是洗肾，很多人说洗肾回来很累，所以我也是担心爸爸。每次问爸爸累吗？爸爸说没有累只是回来要睡觉啦。可是他讲洗了肾会比较好睡啦，可能是读书的关系。所以我就觉得，哎，而且还常常看人家去洗肾中心，看到那些病人，哇，每次很累很累的。可是我爸爸没有什么问题然后有一次我就拜爸爸，因为爸爸洗肾他要那个 Vistula 的断了啦，所以我就去3妹，然后遇到一个洗肾的人，他也是来换 Vistula，他那时候是40多岁，可是他讲他开始洗肾很多问题的，细菌感染的什么，可是我觉得我爸爸喝了 Kingdom 没有这个问题咯，所以他就讲，哎，你爸爸一定要喝 Kingdom，还是懂你？我讲我已经喝了咯，所以我就真的很感恩，很早
当我爸爸生病的时候呢，就认识到爱康分子胶这一些，所以这个分子胶这一些真的是一生可以受用的。所以有时候我的同事或者我妹妹问，哎，这个可不可以吃？我讲，我们一定要跟顾客讲分子胶这一些，这个就是有4大步骤，就是要均衡的营养，就是要吃蓝藻，增加阳气，就是我们要做 exercise 啦。然后呢，刮痧啦，然后排毒对我来讲，我是每个月我一定会排毒的，因为我觉得肠胃好，你的病很少会生病的，而且就是喉咙痛。以前我就是每3个月我会吃 Panadol 8粒如果一整天，因为我那时候工作也是很忙，所以我不要拿 MC， 就是这样子咯。可是那时候没有了解，真的来到爱康，学习了这么多好的分子胶这一些，真的是可以帮助到身边很多的人哦。这是我的小小分享，谢谢大家。哇哦，哇！听到 Miss Hui 的这个分享，真的看得到分子矫正学实实在在不是我们所学习而已，真的是利用在自己的身上，而且也提升了自己的治愈能力，让我们的身体呢可以提前的去修复，去让我们解决我们身体的问题。而且听到 Miss Hui 的这一个过程让他真的是很兴奋的如何在 MRT 的这个理念里面受惠。而且还在他爸爸在做这个换这个市民该换这个的时候，竟然遇到一个不认识的朋友，告诉他也要喝这个 Kingdom Isotonic， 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贴心的。真的，我觉得今天2位嘉宾的这个分享真的是还蛮感动的。就因为他们掌握了这一套理念帮助到他的家人的健康，我觉得是无法用言语去表达，你知道吗？对，我也很有感觉，因为他也实实在在的实践在我的这个 family 里面。我觉得真的是在这一个过去，我相信很多朋友好像我呢是学习，是每一集我们都追着这一个健康节目一直学习到一天真的是可以派上用场，我们就会更加的不用担心身体的这个处于的这个状况那么呢，来到了这个阶段，我们真的很感谢我们的2位的这个健康分享嘉宾，以及我们的营养师